伤害你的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你费尽力气杀死幻境中的敌人又有何用？不过是再一次证明你曾经的无能。已经完全控制住他们的情绪，竟然被唐三破解了，甚至对我造成了强烈的精神攻击。很少见小三如此失态，他们在里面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幻境类的技能，比如蓉蓉的幻之空间，最大的作用是迷惑敌人的精神，但是看看小三身上的伤，海望斗罗的天赋领域显然不是那些普通的幻境可以相比的。他像是制造出了一个真实的世界，敌人一旦迷失其中，遭到无法治愈的伤势，恐怕在现实中也会死去。你不该用那一幕来刺激我，还伤害了小五。挖掘敌人内心最痛苦的经历加以打击，是我的领域特性，要怪只能怪你自己没有能力保护心爱之人。你哥，别冲动，我已经没事了。小五，凡是伤害你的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被我戳中痛处，你费尽力气杀死幻境中的敌人又有何用？不过是再一次证明你曾经的无能。